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华仔 Property，今天要跟你们介绍一下我身后的这间 bungalow，住在 iGrow，离市区不远，而且离教育部那些政府机构更加靠近了。这个地点是非常的美，然后它是坐北朝南。然后我要给你们介绍一下这个 owner 很有说法的，他是什么？他是灯光设计师，然后他又找了一个空气设计师的朋友帮他一起设计了这间家，所以可以讲是他的灯光非常的美。然后它的空气流通也非常非常好。我们直接从这里直接进去他的家里面看一下，然后你们看到这里所谓的任何全部东西，它都是会保留的，包括他收藏的一些画，收藏的一些古董，全部包括装修都是保留的。OK，现在我们可以进去看一看这幅画，值20千马币，它也是从国外进口的。然后还有这边也是从国外进口的，也是包含了20千在里面。然后这个就是从新加坡进口的5000新币，如果没有错的话。然后我们进来看一看它的这个 entertainment room，它这里的 view，你一看出去，你想象一下，你坐在这里真的是 chill 罢了，然后你就往外面一看，真的是你可以看很久很久的，真的是很放松，可以放空你的所有的。然后它的这个小小的个灯，因为讲过啊，他是灯光设计师，所以这个小小个灯也只要500块马币。然后这个像我也不懂要怎样解释，但是它这个东西就是马币5000块，包括那个吊灯也是马币5000块的，也是从国外进口。然后它的每一间房间呢，它都有配备了一个厕所啦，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厕所的布局，你看完全不用开灯也可以做到很亮的。OK，接下来我们就去看一看它的客厅到底有什么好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客厅这里可以直接看出去那个 view。OK，然后这里就是它的厨房，它的厨房任何东西都是保留的，包括这个饮水机，韩国进口的，这饮水机是韩国进口的。然后这些 oven 啊，这些冰箱。然后这边另外一边呢，就是它的私厨房，然后在后面就是他的 worker 的房间了，然后这个门后面是一个厕所来的。OK， 他的厕所也隐藏了起来了。OK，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里就是他的测东西的地方，他们晚餐啊、午餐，晚餐啊、午餐啊，全部是在那边的。然后真的是有一个很好很好的 view 了。OK，我们直接上楼去看一看。OK，它的楼梯也是很有讲究的哦，是从西班牙进口的一种木，因为它在马来西亚里面找不到，所以它就真的是国外进口的啊。OK，然后我们上到上面的客厅哎，OK，然后我们看这个椅子，然后这个桌子2张椅子加起来30千，然后这个时钟价值10千，也是国外进口的，然后它才刚修啊不久，花费了2000块。然后这幅画是那个 owner 自己本身很喜欢很喜欢的画啦，然后他讲如果你们不要的话，可以还回给他。OK，然后我们这里就是他讲的最小的房间，也是我们的所谓的客房啦，但是他用的材料真的是一点都不像客房。你看他的床是那种超厚，然后这里呢就是他的就是客房的厨还有厕所的，可以看一下。OK，这里虽然讲是客房，虽然讲是最小，但是另外两个呢也是蛮大一下的。他一开始我以为是主人房，结果他才跟我讲，哦，这两个也是客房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他的这里比较大的客房真的是超级超级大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真的是超大的。然后这个屋主他不是在国内的，所以他会时常在国外，所以他的这个铁用了8年都没有生锈。为什么还要用这铁？因为他出国，他怕人家爬他阳台，所以他就有这个东西锁起来了。然后这里就是他的第三个，可以算是第三个客房啊，也是很大很大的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OK。然后这里就是他的主人房，我们来看一下他的主人房。我们可以看到很大，然后有自己的一个 dining room， 有自己的一个更衣室，然后这里就是他的冲凉的地方，
然后它这里是有一个 bathtub， 是它完全没有用过的啦。然后你也是可以看出去外面那个湖的风景的。OK， 这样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去看一看主人房外面呢有属于主人房自己的客厅。我们去看一下，它主人房自己的客厅呢，也是有配备了自己的沙发、电视机，然后它的采光也是非常非常好。然后屋主告诉我们，晚上的采光会更好，所以我觉得我会做第二期 video 来给你们看一下这间屋子第二期晚上的效果是怎样了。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，请欢迎来联系我，谢谢你们。然后我要跟你们讲一下，这里的 square feet 是多少呢？它整间家是12000，然后 build out 呢是5700多，所以可以讲是非常非常大一间 bungalow。然后480万呢，它月供是多少呢？我们已经算过了，粗略算了一下啦，是19000左右。但是 market price 如果把整间租出去1个月的话是22000，Airbnb 是可以到3-5千的啦，完全没有问题的。Airbnb 是算天嘛，一天就3-5千了，所以是完全没问题的。然后在这种环境下成长的孩子是真的很不错啊！你看有场地跑，这里很多场，它完全是可以出去外面散步，晚上的时候可以去放松、去跑步，完全就是一个很健康的环境去生活。谢谢你们。这间家真的是非常非常多的细节的，真的是建议你们自己亲身来体验一下这整间家的氛围。如果有兴趣的话，欢迎来联系我。